诶诶诶诶，啊哈哈哈哈，咬我，不讲武德，不讲武德，不讲武德。来来，诶诶诶诶诶，哟，可疼啊，乖乖嘞，能不能讲点武德呢？能不能讲点武德呢？哎呀哎呀，还怪凶，哎呀哎呀。你俩咋干起来了？不是跟我打架的吗？你们俩一个比一个不讲武德啊，一个比一个不讲武德。家伙啊！哎呦我去，好刺激啊的，好嗨呀、啊！你们打的，哎呀，站！来，你摇个头。哎，你俩一人摇个头，拔河啊！这不是拔河呢？你俩咋又自己打起来了？打得好起劲呢！啊，咦。吃饱喝足了，现在可天天都开始没事找事打架了啊！哎，看一下我们的肚子，一个个的这，来看看我们的肚子，看看我们的小肚子，吃的你看看，跟小皮球似的，对不对？来呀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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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，来呀，来呀，来呀，不搭理我。哟！我去，这拖着他的脖子往那儿拖，你给我轻一点，毛咬掉了，就掉下去了。一个傻狗，他拽着他的脖子往一边拖呀，有点像马的。拽着他的脖子往一边拖呀，啊！结果自己都掉下去了，你个傻狗！小东西啊，你太挠了啊！挠怂慌你啊！你是一点武德都不讲啊啊！年轻人不讲武德可不行啊，好不好？是不是小不点儿？咦，我服了！哎呦，哎呦，生闷气了！哎呀呀呀，说你两句生闷气了！哎呀，哎呦我天哪！我勒个去，生闷气了啊！说了两句生闷气了，哎呦，委屈坏了！不理你一个呀，不理我了，不理我了。哎呦哎呦，脸掉过去，我真服了。服尽了，你们自己玩吧，我不管了。你们就是打个头破血流我也不管了，我就看热闹好不好。这傻子还生气呢。